你摸头，幸亏没跟你在一起，在一起也得分了。小男子气，斤斤计较。我也庆幸的很，万幸咱们俩什么也没发生。嗯，好，哪怕是真发生了什么，你也可以当做什么也没发生。反正你的责任，也就是在口头上吼一吼。你什么意思，云斐然？ 到底发生没发生？嗯，我就不告诉你，让你猜一辈子。城主，马车被妥了，咱们走啊！你俩不再道个别，老死不见。问世间情为何物？只叫人大彻大悟。就是这儿了。当朝官员们凡是手头紧的，都会来到此地，由中间人牵线，一手盖章，一手拿钱。老鸨，老鸨，快来！哎，来了来了。两位客官头一回来，我家小郎君头遭出门，拿出来点新鲜的，亮个眼。哎呦，两位贵人，哎呀，雅座有请。来，姑娘们来了，伺候好了。公子，好好招呼啊。小郎君，可有婚配？婚了，又离了。离了，郎君长得如此俊俏，那位瞎了不成？你怎么知道？瞎了，瞎得不轻。嗨，旧的不去，新的不来嘛。我陪郎君喝个交杯酒，郎君就当再婚了。我罚了，你们都退下吧，赏银照发。是。在附近，给我搜。城主，你怎么在这儿？郎君，有人。哪个不长眼的混蛋，滚！妈妈何时买了一位这么漂亮的小娘子啊？不错，不错。城主，人已经走了。你别误会啊，我还不是为了救你。虽然我们爱情没了，但是君臣之情还是在的。多谢城主再次搭救之恩。你为什么会来这儿？哦，你不用说了，你我已然和离。我林隐之，你居然好这口。我没有。闭嘴，负心汉。我别看了，贼人坏了穆总管的好事，倘若抓不到人，你们都少不了一顿鞭子。哎呦，小郎君伺候好了，这位郎君可否要再开个雅间啊？不用不用，我们一起就好。比我还会玩。郎君，又有人。城主，打扰了。云斐然。